总结本周，沪指累计跌 0.7%， 连跌两周，累计跌 1.66%， 人民币按月下跌 0.3%。 新冠疫情状况趋缓，加上刺激措施发酵，美国三月零售销售按月增加 9.8%， 按年增 27.7%。 中国经济从新冠病毒疫情中逐步复苏，首季经济增速创1992年有纪录以来最高。投资、消费明显恢复，预计经济延续向好态势。国家统计局公布，中国首季国内生产总值 24.93 万亿元人民币，按年升 18.3%， 按季升 0.6%， 工业增加值升 24.5%， 固定资产投资增 25.6%。 均信预期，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增 33.9%。 胜预期，三月社会消费零售额增 34.4%， 首季增 33.9%， 两年平均增 4.2%。 国内需促消费政策的带动，带来重要商品的销售保持增长，推动一季度消费市场呈现快速恢复。从去年以来，消费市场经过疫情的打击，消费环境持续改善，带来居民信心的增强，消费升级的风气持续。随着经济的稳步恢复，居民就业收入将继续改善，有利于进一步增强消费能力。中国应对疫情的能力提升，精准防控做得更加到位，也有利于消费环境的改善。随着疫苗普及，内地消费风气及能力渐增强，带动内需的销售上升，推动内需板块的销售提升。在内需板块当中，投资者可考虑华润啤酒00291。虽然集团于2020年的营业额为 314.48 亿元人民币，按年下跌 5.2%， 但纯利却获得大幅增加，相比于2019的 13.12 亿，按年上升 59.6% 至 20.94 亿，盈利能力有所提升。由于集团玻璃瓶使用收入较2019年增加，使2020年整体的其他收入较2019年增加 65.9% 至人民币 16.87 亿元。受惠于内地升级消费，推出更多较高毛利的高端产品，能大大提升盈利能力。集团持续丰富产品组合，于2020年第二季度推出高端产品喜力注册商标符号星银商标符号啤酒，配合2019年推出的两款高端新产品，进一步支持高端化发展及提升品牌形象。集团计划以决战高端、质量发展战略管理主题，落实一系列的高质量增长举措，包括继续推进品牌组合建设，引入国际品牌，加强品牌推广投入，产能集约化，创新研发，信息化升级及对标国际一流企业等业务举措，提升集团的竞争地位。